各位，我刚刚在准备家教，然后就是刚刚在 YouTube 上面看到那个最近不是有一个强风大背头的那个歌吗？在日本很红。然后他现在这个作曲家又用了一个叫做 Naoki Yashino Mori， 应该是念魔力啦。哦，然后呢，他是在1小时前发布的，有4.8千观看，4800观看，但是他的赞数竟然有28000个 ，What the fuck？